咱台湾头一间国家船舶实验室，十六透早伫咧高雄兴达港举行动土典礼。总统蔡英文阁有罗南亲身去主持，按算自2027年就完工。未来这间实验室会当来提升台湾造船研发的技术，培育人才，让咱唔免阁挖去国外斗三工。平安，动土顺利。总统蔡英文主持国家船舶实验室的动土典礼，十六透早伫高雄兴达港举行，一个贵宾也到场参加。为2022年开始，国家海洋研究会是结合台湾四间的大学，成立船舶试验国家队，伫兴达港来打造台湾头一座国家船舶实验室。未来唔那是国家级别造船研究的机构，也是造船专业人才的培训基地。但国内虽然有四所大学设有船舶试验的水槽，但是都缺乏耐海性能、操纵性能及回旋臂等试验。而这座我们即将动土的这座实验室完工之后呢，将能补足这些不足。目前实验室规划两个水槽，除了模拟海洋的真实状况，测试船只效能，另外阁会当进行水下载具的测试。实验室面积大约有13000平方公尺。国海研院长表示讲，实验室成立是对海洋国安建设非常重要的一步。未来国家船舶实验室的工作，将以船舰的耐海性能试验、水下载具的操纵性能试验，以及海中结构物水动力测试为主轴，将可以满足我们国安的自主需求。国家船舶实验室开74亿元建制，按算自2027年完工启用。政府推动畅水舰国内制造，未来实验室唔免阁挖去国外资源，也通培训造船产业的人才，增加台湾海洋产业的国际竞争力。记者张怡辉、柯兆勇高雄报道。